今天的直播八聚焦东盟呢，我们首先来关注香港方面的消息。当地的反送中示威活动从6月开始到现在呢，是已经连续爆发13个星期了，而且这个情况呢是越来越不受到控制哦。那面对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啊，香港特首林郑月娥在上个星期有一场的跟香港商界人士举行的闭门会议中呢，就表示，假如他自己有选择的话呢，第一件事就是会辞职以及深刻的道歉。不过呢，由于现在香港的整个动荡局势是已经涉及到了中国国家安全以及主权的议题，因此呢，他就说自己化解危机的空间其实非常有限。他是用英语来说的，他说的是 very limited， 所以呢，他看来就是在说自己其实没有什么选择的空间。而注意的是呢，这一段谈话并不是由官方发布，而是路透社报道，他们声称取得了这一段的会议录音。那从昨天开始呢，香港民众就发起了9293全民罢工行动，其中跨界罢工集会呢，昨天下午在天马公园举行，大会就表示这场集会是有来自超过29个界别，超过4万人参与。不过呢，香港警方就表示高峰时期只有3700人。那同时，当地的中学生也发起了罢课集会，主办方就表示有超过4000人参与，来自230间的学校。但是当地警方也表示呢，高峰时期只有770名的学生。那昨天晚上呢，在旺角警署和太子港地铁站外呢，也是继续有民众聚集哦。他们呢，就是为了抗议警方在过去的星期六所展开的执法行动。那这些人呢，就在警署外高喊口号，并且在地铁站外呢，去插上了鲜花。而事后呢，就看到了香港警方释放催泪弹跟胡椒喷雾驱散人群，并且呢，是逮捕了至少11个人。而说到周末的执法行动呢，数据就显示，香港警方从星期六开始到昨天是一共逮捕了159人，那这些人的年龄呢，最大的58岁，最小的才13岁。而从6月份开始，香港警方在反送中示威行动中是一共逮捕了1117人。那这波示威从几个星期开始呢，也延伸到了香港机场那边呢，导致有很多的国际游客呢，行程都受到了影响。其中呢，我最印象深刻的就是有一位穿着红衣服的新加坡大妈，她在香港机场呢是扛着她的行李，想要在被示威者包围的机场奋勇突围的这组照片，我觉得这也是瞬间变成了一个经典的画面。那现在看来呢，新加坡政府是决定不想要让这段历史重演呢，因为前天呢，在香港机场又乱成一团，机场快线暂停服务的时候呢，新加坡驻香港大使馆是派出了救兵驻扎机场，协助那些要过境的新加坡人。那当局这样子的一个安排是很快的就在网络上传开，也得到不少的赞扬声。有很多的新加坡网民都称赞当局设想周到，甚至还激起了部分网民的爱国情操，瞬间就觉得作为新加坡人是一件非常骄傲的事情。我们来换一个焦点呢，相信你我身边呢一定会有一个人，他是很常去曼谷旅游的，甚至呢可以一年去好几次哦，因为曼谷就出了名好逛又好吃嘛。那现在要告诉你，其实曼谷呢是面临一个很大的危机哦，因为10多年之后呢，可能就会沉入水底，而地图上呢可能就会少了曼谷这个地方。那这个呢不是我随便说说的啊，因为国际海平面组织呢日前公布了一组全球10个下沉速度最快主要城市的一个名单，其中呢曼谷就排在第5名。而泰国国家改革委员会呢，其实早在2015年就已经透露啊，假如海平面上升的情况是持续恶化，那么曼谷呢在15年内就会沉入海中，那这样算起来呢，期限就是2030年了。到时候呢，当地就会有接近一半的土地面积都是浸在海平面之下的。那世界经济论坛在2019年全球风险报告中也提过，亚洲是受到海平面上升威胁最严重的地区。那为什么会是亚洲呢？其中一个主要的原因就是亚洲地区内有超过10亿的人口都是依赖着地下的水源作为主要的用水，甚至呢是占了全球地下水使用量的68%。因此，在全球10个下沉速度最快的主要城市排行榜当中呢，就有7个地区是在亚洲的。那在这东盟就占了4个名额，除了曼谷之外呢，就是排在前3名的雅加达、马尼拉以及胡志明市。那之前在这道东盟也跟你提过呢，雅加达的某些地区在过去30年来，因为海平面上升跟地层下塌的互相影响的关系呢，高度差呢是已经达到了300 cm， 当地也有高达1200万的居民呢是住在海平
印尼政府呢，最近决定迁都的其中一个原因。好了，那到底应该怎么样防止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发生呢？科学家就建议，第一就是筑海墙加高那个堤防。简单来说呢，就是防止海水涌进来。但是呢，其实这个是一个治标不治本的方法，因为这只会把这个风险呢转移到其他的地方。而其他的建议呢，就包括了建造这个两栖建筑物，还有呢就是搬迁人口。那无论采用什么样的方式呢，都需要世界各国的配合。 不过重点就是，专家都认为呢，很多亚太地区的国家似乎呢都还没有警觉到海平面上升所带来的危险到底有多么的大。那当然，保护地球、爱护环境呢，还是有很多事情可以做的，像是柬埔寨旅游部呢最近就要求当地的餐饮业停止使用塑料的包装袋。那当地环保部日前提出了一组数据哦，就显示柬埔寨人呢每一天是每一天啊制造的这个社区生活垃圾呢是高达10万吨。 那加起来呢，每年就是达到了400万吨。其中20%呢就是塑料垃圾。那因此呢，旅游部长唐坤就是呼吁当地的这个餐饮业者呢，不要再使用塑料袋来包装食品，避免污染到环境。那相反的，他就建议呢，可以使用一些原始的材料，像是荷叶啊、香蕉叶、薰衣草，还有竹子等等呢，来代替塑料袋以及塑料饭盒。那他也提到呢，其实柬埔寨目前呢有很多的公司都是使用一种新的技术所制造出来。 来急用急丢的一些碗碟跟餐具，用的呢就是甘蔗渣加工而成的。这个材料呢不仅不会影响到土地哦，哈，而且它是一个实现环保的一个好方法。那好啦，今天的聚焦东盟呢为你跟进的新闻就到这里了。我是金甲新蕊，记得要关注我的 Facebook 哦，我们明天见。